个叫有做。这贴这样是对的吗？而且这个还这样子掉下来了。我们师傅呢已经找到异音的源头了，就是这个。我们话不要说的太那个。找马、抽选、马自达，我只想开 Vitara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进化论的 channel， 我是海带。今天的工程非常特别，因为车主呢他觉得开起来有异音，然后请我们帮他处理一下，所以特别加上了前座的质证。那我们今天试做的方案是4轮轮拱豪华版，加上我们的全车胶条。那车主的轮拱也有请其他人先做过，只是他觉得效果不太好。所以呢，特别请我们帮他再做一次，非常感谢车主的信任。那我们就带你一探究竟。现在就是前座的垫子底下的那个，你看它这个是什么东西呀？是不是跑去偷我阿嬷的衣服啊？你不要听听看你现在讲什么？单品里面的棉花全部都是这种彩色的，这样子隔音啊，Go！ 轮子都已经拆下来了。我们等一下就可以知道里面到底长什么样，好像小时候在开99人惊喜包一样，既期待又怕受伤害。这个叫有做。这贴这样是对的吗？而且这个还这样子掉下来了，不行这样呢，偷工减料哦。你要把我打码。那我们现在就清洁，把脏东西都给消灭。清洁完成了，这一步就是贴纸正材。等它贴完，我们再来看看最后的成品。正材都贴好喽，里面还有隔音垫哦。待会就进入保护环节，把这些全部都包起来，包起来就对了。全身的自正材贴好喽，哇，贴得这么满。这边也加上了隔音垫，这边也有贴哦，来听一下这个声音，很扎实哎。那我们师傅保护贴到一半，我赶快先还给他。那保护都已经贴完了，现在就可以进行隔音涂层，慢慢的把 logo 给盖起来，看起来超疗愈的。等它喷完再来看看吧。隔音涂层完成喽，喷得这么均匀，而且周围保持了这么干净，那表示什么？师傅的技术很好，还有刚刚保护做得非常好啊。等它干，就进入下一步。难怪车主说他觉得效果不太好，我们也不知道他是哪里做的啦。就是你看这个东西，整个都小起来了，你说有用吗？那应该就是，我们话不要说的太那个。你刚刚不是说很多，你直接讲啊。不行啊，然后走在路上被人家看爆的怎么办？等下换我们的，给你们做个对比。玫瑰版也已经上了第1年，跟刚刚的比起来，真的是那真是惨不忍睹，棉花都露出来了。看看我们的，还穿这个隔音涂层，师傅已经在后面开始做清洁喽。哇，你看这个线路很复杂而且好多东西哦，不知道师傅待会该怎么处理呢？师傅呢正在贴前面的自正材。等轮拱烘干的期间，现在做这件事，不要浪费时间，时间就是金钱。那我们的师傅已经使用他的轮拱之手完成了自正材部分，配工非常的细腻。待会呢会再上一层漆面，那我们就先把这边还给师傅。跟您发布一则好消息，我们师傅呢已经找到异音的源头了，就是这个51块，来自进化链的神秘51区。那它也是在椅垫跟中岛之间的缝隙，因为汽车移动时候来回产生的撞击声，就产生这个异音下波。前座的部分也完成了，漆棉贴的非常的工整，师傅很认真啊。耶，隔音涂层都干了，现在就只要把玫瑰版复位，再来装轮子，待会前面也可以一起复位喽。最后就使用扭力扳手，今天的轮拱
就完成了。前座的部分呢，也已经复位完成了。接下来是全车加起来的隔音工程，师傅已经在我们后面准备了带门，一探究竟。那我来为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今天施工的部位有哪些 ：A 柱，接下来是 B 柱，再来是 C 柱。那我们 C 柱是做2段式的，4门下缘，4门亲密，尾上，尾门左右侧，挡风玻璃下缘中控台的部分。以上就是我们今天施工的部位。不管你是有地音问题还是隔音问题，都来找金华卤，我会帮你解决。下一个人想看什么车款的隔音工程，那我们在身历其境，去锁定信号的车道彩蛋。